大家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我们今天一行4个人，然后要开车出去玩耍了。现在我们是停在便利店，然后因为都没吃早餐，停在便利店补充一下体力嘛，买一点食物。走，我们进去买点东西吧。好，我们已经买完补给品了，简单的买了一点饭团、咖啡拉铁，还有鸡蛋。好，我们准备开吃吧。OK。找到了一个公园，然后就先来这边看一下海边的景色。不想出镜的请不要回头。你不早说。啊，没关系，我给你们脸上都打一个猫。删掉，重录。哇，这是被光吹的吗？这个形？不可能，我感觉。应该是人家原意做的。也不是吧？我感觉是风吹的。哦，这个沙滩啊，那块儿有很多人在玩冲浪啊，对吧？对。我们去那边看看吧。总的来讲，我还是比较喜欢99里这边的海岸。这边因为99里这边是挨着太平洋，应该是挨着太平洋。こんにちは。釣れましたか？まだ釣れてない。今日はないよ。小仙女儿。小仙，一会儿给你剪掉。是挖蚬的吗？不知道，就在海边挖的。走，我们去看看去。小李在干嘛？他在拍照啊。干嘛嘞？啊，我们去看看吧。鞋就脏了。没事啊，看看他们是不是在挖蚬子。まだ水が冷たいので、ただ遊んでるだけです。あ、そうなんです。この辺はなんか潮干狩り可能ですか？あそこで去年とか取れてたんですけど、アサリ？アサリですね。なんかホンビノス貝とか。マックスはいない。私は見たことないですね。本当？アサリとかでも結構ゴールデンウィークとかだと漁師さんが取らなきゃとかって言ってきたりとかもするので、あんまり寒いね。あ、冷たい。本当は寒いですね。プリ。嗨，怎么？问了一下，他们不是在挖蚬子。太冷了，没有蚬子，他们一家就是在玩耍而已。就是几个人在那里玩耍，还没有蚬子。不过他说去年夏天的时候在那边，在那个位置，没挖到过蚬。台湾那边岩石上你别。对呀，你今天好酷啊！我要排舞啊！给你剪掉。剪掉。这边的海一般不是特别好看，今天不知道是怎么了，有点浑哈。你看他们那边那个冲浪，他们都穿着那个衣服。你在跟我说话吗？对，
那必须得穿上那种专业的衣服呀。嗯，对，要不然的话，其实就夏天最热的时候也要穿那个衣服。第一是防海蜇蛰你，然后第二的话是防太阳晒。哎，我看你好像带了酸奶啊，你说酸奶放那个我们那个包里吧，那个包里。假装在热带岛屿度假。嗯，这边的树还是挺有热带风情的哈。干嘛嘞，小李？你把那个链子抻得直一点。甩一甩。哦。哦，怎么看你？嗯哼。回甘。いいですね。すいません。哦，这个大，哇哇哇哇哇哇哇！これも紐ですよね。你那个就好小了，你看着一比之下。哇，すごい。長い。哇哇！すごい。刚才我们去那个老大爷那里面玩了一下，那个老大爷在吹泡泡，这超厉害的吹泡泡。完爆各种小朋友啊，一起吹好几千个的样子。好了，我们在这个公园的玩耍就结束了，去下一个地点泰东旗灯台。啊，我们已经到了泰东旗灯台了。灯台嘛，就是转一下。对，就是那个白色的。这个灯台上不去，然后只能在远处看一看啊。其实这边灯台是其次的，主要是这边的海景特别美。就是雪宝见到了阳光还是什么的，开心的表现。这边算是一个小山包，远处还可以看见一些村落呀。然后前面的草长得长了一点，远远的还能听见太平洋的海浪声哈。有点尬。不亦乐乎了，开始。呵呵。好好好，这个是芹菜。妈呀，你可别逗了。芹菜长那样吗？像了，但是。芹菜叶子不这样吗？我哪是猴子？爱猴。啊，今天天气不错啊，还有好多人，有很多骑摩托一族，然后骑着摩托到处去玩，哎，也挺酷的。走吧，我们去上面吃点东西。那个灯塔上不去，然后，但是这边景色不错啊，这边有伴旗。哦，应该少说点日文哈，有椅子。刚才说什么日文了？奔驰。奔驰。哎呀我这景色真棒耶！来，要秀一下啊，你们，哎，你们俩来一下，你们知道这个是干嘛的吗？这个。炮台。就你聪明。啊，放炮的呀。对，以前这会儿不是炮台，是那个是电波探测器，然后以前放在这块儿。哇。对。真美呀。啊，在这里看的话，是不是景色就好多了？还是我眼睛不好看？还是真的是蒙蒙？今天有点朦朦胧胧的。热的吧？我还以为是我的眼睛突然。
丧丧的正脸。真的是。小番茄好吃吗？小番茄有点酸，吃完这2个吃这个很酸。他一次都没吃，特别好吃。Sorry， 怎么了？冬日一路上 I'm sorry。没事。没有。湿巾。打一胶布，反正你也是没洗。不要拿那个纸巾擦。哎，不用擦。没人拿湿巾是不是比较好一点？要不然回家再给它洗就好了。弄不掉了。真的，反正都是我洗，没有事没有事。哎呀，BBQ耶！哎呀妈呀，烫死了！咦，这是个什么玩意儿？这块儿最舒服的是你仔细听啊，你能听到就是远处的海浪的那个声音。哎呀，你这是感性，你叫什么大发？阳光沙滩什么海浪仙人掌，没有仙人掌。还有一位老船长。好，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百子厅的花田广场，然后这边说是有很多郁金香，所以我们特意开车过来看一下。还可以吧，这个数量没有想象那么多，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大概就这么多吧。还好在聊胜于无，然后一路过来这边的街景也还算是蛮好看，因为两边都是比较日系风格的建筑，一些乡下的小农院吧。好，现在我们一起去看看花田。我们在这边刚吃完饭，然后接下来要去99里的海滩，走吧，我们瞬间转移。当当，好，我已经瞬移成功了，移成功了。现在我们就来到这个99里滨的片贝海水浴场。今天的风不小，然后浪还是有点大的。这边是一个冲浪圣地，夏天有很多人来这边冲浪。等到夏天的时候，我们再过来看一下。那里又有一个钓鱼的，我们去问一下，看看他钓到了没有。一天能钓4、5个小时，大概能钓70、80只吧，还是很多的。在这边玩了一会儿，我们也就准备撤退了，今天的海风还是挺大的啊。这边拍照比较好看，总的来讲，但是今天的海水稍微有一点点灰，没有那么蓝，然后。可能是跟潮水有关系吧。如果来的时候好的话，然后风小一点，这边的海水真的特别漂亮。长长的沙滩，什么遮挡物都没有。然后小仙女们应该是可以拍出很漂亮的照片。像我这种就不擅长这个。然后先往回走吧。来这边玩的话，可能有的人会觉着就来海边看一看也没什么呀，然后开车开了那么老远。但其实，开车途中可以看到一些路边的风景，然后远离自己工作了1周的这个城市，来到乡下来转一转，心情就能得到缓解，还是蛮舒坦的。
我老婆和另外2个小伙伴已经把我抛弃了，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我现在要赶紧回去找他们一下。啊，完全没有人，跑哪去了？我估计是他们可能嫌弃风大，然后又怕晒，就躲起来了。好，那我们先到这里。